你啥呀你往人家身上撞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能行吗？人家刚买的裤子，那知道的是你用水洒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我尿的呢。一会儿干了不就好了吗？你可拉倒吧，不行赔钱。多少钱呢？200。快点赔钱。哎，等会儿，咋的啦？我钱给你了，你裤子得给我呀。人才。给你就给你。对呀，我钱给你了，你裤子得给我呀。给你。给个手机。